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你带来健康。非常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咳嗽是呼吸道疾病中的常见的症状，因为气管、支气管、黏膜、胸膜受到炎症的异物、生化学刺激，会引起反复的咳嗽。临床上，因为气管、支气管黏膜受到病毒或者细菌的感染，最近一段时间咳嗽人是很多的，不管是支原体还是肺炎都特别的折磨人，不管是白天还是晚上都咳嗽不停，尤其是夜里整夜的咳嗽，睡不着觉，坐起来咳，满屋溜达咳，总是好不利索，吃了很多药也不行。今天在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个治疗咳嗽的好方法，是一位老中医推荐的，喝2次就会有效果，让你远离咳嗽，治疗咳嗽，一整晚都能睡得安稳，效果立竿见影。我们先准备生姜，生姜需要选择老姜。生姜是一种常见的膳食含量比较高的食物，可以温阳、散寒、化痰止咳，能够帮助缓解咳嗽的症状。生姜性温，可以疏散风寒止咳，对风寒、肺热引起的咳嗽都有很好的治疗作用，尤其是晚上咳痰、睡不好觉，属于风寒、肺热引起的咳嗽。常见的是症状咳嗽、痰多，会有很多的泡沫痰中，恶寒发热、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喉咙干痒、舌苔发红，很多人都要去用生姜泡水。生姜被广泛认为是可以消炎、抗菌的生物特性，使得成为一种被人们用来缓解咳嗽的天然选择。生姜含有的活性化合物姜辣素、姜酚被认为具有镇痛的镇静作用，可以有助于缓解咳嗽。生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矿物质，这些矿物质有助于增强系统的免疫能力，使身体增加抵抗力。枸杞有很好的抗疲劳的作用，而且含有丰富的枸杞多糖，这种物质能够增加人体的肝糖原储备。枸杞是一种明目的好食材，枸杞入肝经、肾经，可以滋补肝肾的效果，可以养肝明目。枸杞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E， 能够有效地提高皮肤的抗氧化能力，可以清除体内的自由基，达到延缓衰老的目的。枸杞有一定的美白效果，可以清除皮肤的黑色素，而且枸杞还有一些营养物质，可以修复胰岛素的细胞，从而能够理想的降低血糖的功效，并且枸杞能够很好的滋养我们的身体，使我们的身体变得强壮有力气，吃得好睡得香。我们准备大蒜，大蒜是白色的，白色入肺，性味辛温，能够去除肺经之邪。咳嗽可能是风邪未除的表现，所以咳嗽的时候吃大蒜能够治疗喉咙咳嗽的症状。我们把大蒜捣成泥，加入冰糖开水冲服，可以很好的缓解咳嗽的症状，能够很好的辅助治疗咳嗽、支气管炎、哮喘、肺结核。用大蒜敷脚心能够缓解咳嗽，对于流鼻涕以及便血都有帮助。但是建议很多朋友们吃大蒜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注意少量的吃，不能多吃，多吃的话会刺激肠胃，会导致咳嗽加重，并且大蒜一定要吃熟的大蒜，不能吃生的。大蒜含有的维生素 C、大蒜素可以调节机体的免疫能力，激发人体的抗病能力。需要注意，中医认为大蒜性味辛温，对风寒咳嗽有很好的效果，能够发散风寒，
对于风热咳嗽真的是很明显。再准备适量的葱，我们需要把葱皮去除，只要里面的葱叶。葱是我们厨房的一种调味品，也是一味中药材。葱白这个部分有很高的营养价值、药用价值，对人体健康有好多的益处。葱富含的维生素、矿物质，并且葱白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、维生素 B1、维生素 B2、矿物质、钙、磷等营养成分，有助于提高人体的免疫能力，而且能够促进消化。葱白中的挥发油、硫化物可以刺激胃液的分泌，能够增加食欲，促进肠胃的蠕动，有助于消化，可以起到抗癌防癌的作用的。葱白中的大蒜素能够抗氧化，增强身体的抵抗能力，有助于抵御癌症的发生，可以降血脂。葱白中的硫化物、胆碱可以分解胆固醇、三甘油的含量，有助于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而且葱白有一个特别重要的部分，就是葱叶、葱根煮水，能够治疗风寒感冒，并且咳嗽痰多、痰白大，晚上咳得睡不着觉，我们都可以用葱白煮水喝，可以祛风散寒，舒缓咳嗽引起的炎症，并且葱白能够促进呼吸道的痰液的排出，能够减轻咳嗽的症状。接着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放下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就可以喝啦，如果觉得比较辣，可以加入一点冰糖，也能够缓解咳嗽。对于缓解咳嗽、晚上咳痰、风寒咳嗽、流鼻涕、上气不接下气的时候，都有很好的效果，并且效果立竿见影。如果你们有很好的方法预防咳嗽、缓解咳嗽、治疗咳嗽，那么这道茶收藏起来试一试，真的是很不错。好了，家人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是小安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